大家好，我是于野，一名90后的塔吊司机。今天冒着小雨还要上班。昨天呢下大雨，把材料都吊上去了。然后今天呢早上没有工人施工，没有人上班。然后下午呢下小雨，现在楼上有人施工，上去看一下。我呢主要是上去给那个附着架腿子那个做个保护，因为打灰那个灰漏下来之后，每次就把那个螺丝就会埋掉，到时候拆塔吊的时候就不好拆了。我这已经也不行了，我才爬到第9层，已经满头大汗，我衣服我背都湿透了。这工地是为了省钱，所以没有装电梯，一直拖着。现在已经盖到第16层了。如果再这样爬下去，我这双腿就报废了。楼里面都湿透了，楼里面到处是水。这是工人做饭，在楼里面吃，锅都背上来了。就是有时候干活忙的时候，就在楼里面做，可以省很多钱，因为电的话不用自己做。都是锅，还有空调。刚刚把这个板子从1楼砌到了16楼，就是为了保护这个。然后不行就用那个铁皮做了一下，主要是检查这个墙上有没有裂纹，这个拉力特别大，每次吊那么重的东西。上次下面那个上面混凝土打灰的时候掉下来，就掉到这个上面了。然后这个螺丝被混凝土埋没有，现在做个保护，水都下不进来了。外面雨还很大，还有那边那个。放灯火是亮着光。一人低头在路上，这边2个。这城市越大越让人心慌，多想的作用特别大。如果没有它的话，塔吊不能再升高。这一路经历太多伤，这外面做的张网，这滑掉的底部。这个做这个主要是为了防止楼上往下掉东西、掉垃圾、材料之类的，防止下面工人施工的时候砸伤。有时候看楼房的客户也会过来，但是在楼是那样固定的。前天是用塔吊吊着装的。但是用这种钢丝绳卡在这拉着。